谈的话题，代表国民党角逐第3选区立委补选的王宏威，在今天凌晨表示自己快筛阳性确诊了。好，那么可以看到呢，其实在这个脸书上面呢，他也提到了，因为他确诊了，所以会暂停拜票的行程。不过呢，为了争取时间，他会透过视讯或直播的方式，继续的跟选民互动。